车一个瓦站，路边人直接就要先上车，本来要落车的人去撞到，就是这个画面，和这个王先生指控讲有够危险。那我不知道，就是台湾大家在急什么，就是每一个人都是像死命的要抢上去抢位。会起家呢，是因为伊当时个爱囡仔，伊写文章指控这款无友善的经验，伊爱囡仔坐公车。个派因后生读册用的物件，倒手个寒学校爱用的棉被甲床珠啊，正手是摕雨伞甲悠卡。落车时，互人撞到，伊阵咧话讲，敢会当互伊先落车？这时才有人认为会过。伊要踏出公车的瞬间，司机就驶行，伊真无简单，佫徛在，佫转到公车内，甲司机讲伊还未落车。司机甲应讲，伊知影会愈想愈生气。伊批评讲，这是杀人的公车，加一阵无礼貌的共犯。然后同时也有很多人说214跟241，还有现在看到的绿2，这些都已经是惯犯了。那这些司机，开车都是非常就是快速，而且就是没有在考虑乘客安全的。那我想到这件事情，我就越想越生气跟恐惧。有些收到真个网友伫讲，台湾的公车真正无友善。已经提出投诉，带囡仔坐公车对着这款经验，互伊会惊。若是讲老大人，也是富人人，这个效果恐惊不堪设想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